哎，小心小心！韩冠军，还有这位公，聂宗主啊，砌墙呢？是，不好意思啊，可能一会儿要麻烦你重新再砌一次。好。啊！哎，等等！聂宗主，不要担心嘛，我们只是借你这祭刀堂里面埋的东西看一看，一会儿就还给你了啊。帮忙。啊，你，你们肯定是找错了，我们聂氏没人用剑的，我们都是用刀的呀。韩冠军，我真的没骗你们，你们……聂宗主，你确实没有骗我们，而且错在我们，大错特错。这恶灵能附于剑上，只能说明它是有灵兵器。但谁又能保证，他一定是剑灵了？聂宗主，有件事情，还要麻烦你一下。还有事儿啊？哎呀，不是什么麻烦的事情，就是要麻烦你把祭刀堂所有的配刀都拿出来一下。什么？韩冠军，你们这是不是有点太我？烦劳聂宗主。哎，开吧！是。这是最后一把。真是奇怪啊，这里面所有的配刀，既没有阴虎符的痕迹，也没有刀灵离体，难道……聂兄啊，你们聂家所有的配刀都在这里了吗？都在这儿了，怎么，你挖人家祖坟还没挖够啊？哎，只怕未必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罢下。你是说赤峰尊的配刀罢下并不在这里？大哥！我要杀了你！快走！大哥！别过去！大哥已经不认人了！大哥！
所以说，赤峰尊在今世百花宴上筋脉尽断，可是依旧逃走了，而且还没有人见过他的尸体。没错。这不是和我一样吗？蓝湛，你说如果这刀灵就是赤峰尊的佩刀霸下，那么他带我们来这儿就是为了要告诉我们他的主人是谁。你说他接下来会带我们去哪儿啊？小溪，看来这个刀灵可真是讹上我们了。你说他会不会带我们去找赤峰尊啊？有理。看来无论是谁在墨家庄留下这个刀灵，都是为了让我们找到赤峰尊。所以，走火入魔并非意外。而且看着刀灵如此急躁的样子，只怕赤峰尊他死于非命。不过，就算赤峰尊真的是被人杀害了，跟我的阴虎符又有什么关系啊？不会又有人要陷害我吧？道士自然清楚。聂宗主，刚才多有叨扰，实在不好意思。莫公子言重了，如果真的是……如果真的是大哥的霸下作恶的话，我们聂氏自然不会坐视不理。待我修好祭道堂，自然会前去寻找寒光君和莫公子的。如果真的能找到大哥的尸首，那我也是。聂宗主，如果确认是赤峰尊的尸身的话，寒光君一定会立刻给你飞书的。走吧。